你以为的万全家，王庆辉，你愣着干嘛呢？带你媳妇回去好好管管。那这么说，你们家就不讲道理了？哎呀，带她滚！带她滚！实际上，砸的还是亲。哎，你不觉得吗？还站在那儿点着鼻头，看着觉得可以砸这样嘴皮子还这么溜。就直接就给我砸个洞就完了呗，前面给砸个结巴。看我就犯怵，你一抬手。我一直你是不是也觉得我又要上手了？再重新开个会，我也参与参与。你没事吧你？你说开会就开会，你贵姓啊？我姓何。村里边有那么多地，为啥非要争我家的地？不是我要争的你家地，那就是工程师反复的实地考察勘察，就觉得那块地最合适，这不就是巧了吗？这不是？你一个女人家啊，没事别老抛头露面。你但凡能有王庆来一半那么老实，不会生出这么多事来。干嘛呀？都变成老实人，变成老实人你们高兴了，让你欺负呗。